世界上最奇特的6个人。第1位，长胡子的女人。你见过会长胡子的女人吗？这位从15岁开始就不断长出胡子的女人叫露丝，她每天的烦扰就是刮胡子，但往往早上刮完，下午就会长出胡渣，而且因为她脸颊的皮肤非常娇嫩，经不起天天刮胡子，所以她不得不留起长长的胡子。医生说她患有多脑卵巢综合症，试了很多治疗方法，但胡子还是每天照样长出来。因为她长着长长的胡子，以至于她不敢穿很女性的衣服，这会让她看起来很怪异。毕竟穿裙子还留着胡子的女人实在太少了，好在她现在已经习惯了她的胡子，理解她的朋友觉得她非常酷，毕竟不是每个女生都能长胡子。第2位，全身白皙的黑种人。这个脸上长着黑斑，皮肤却异常白皙的女人叫雅子。你敢相信在她5岁之前，她完完全全是个黑种人吗？她因为得了白癜风，从5岁开始，黑色的皮肤就慢慢被白色替代，现在几乎只剩下脸颊两侧的皮肤是黑色的。而她的2个儿子都是黑种人。从中学时代开始，为了掩盖自己白癜风的症状，雅子学会了化妆。现在她是一名优秀的化妆师，她不但能很好的修饰自己脸上的黑斑，还能将口红画得趋近完美，这让她得到了一份非常高薪的化妆工作。第3位，皮肤一碰就破的男孩。现年22岁的邓恩是一个非常不幸的男孩，他得了世界上最痛苦的病，这种病让他不得不每隔4小时就打1次止疼药。这种病还让他拥有世界上最脆弱的皮肤，只要轻轻一碰就会脱落，细微的摩擦就能让皮肤起泡和结痂，其严重程度相当于3级烧伤。邓恩刚出生时，助产的护士就因为摸了一下他的脸颊，脸上的皮肤就脱落了，而脚上和手上几乎没有一块完整的皮肤，他每隔2天就要全身换1次纱布，这是件非常痛苦的事情，因为要将纱布剥离受伤的皮肤，疼痛程度不是一般人能承受，而这个过程需要经历4个小时，并且这样的生活他坚持了22年。好在邓恩非常乐观，在妈妈的帮助下，学会了使用电动轮椅，学会了开改装车。他说他将会用他有限的生命去到全世界看看风景。第4位，由玻璃制成的小孩。4岁的佐伊是一个玻璃小孩，一个小小的咳嗽或喷嚏就能让他断掉1根肋骨。他还在妈妈肚子里时候，医生就发现他得了脆骨症，这种病会让他非常容易骨折，而且四肢的发育要比身体其他部位更迟缓。刚出生时，他爸爸就因为给他换了1块尿布，就折断了他的尾椎骨。1岁多的时候，为了防止佐伊体内斩首，父母就给他做了颈椎后凸矫正。从那以后，佐伊就一直戴着护颈。幸运的是，佐伊的自愈能力非常惊人，即使断掉了肋骨，也很容易自愈，并且完全不需要打止疼药。现如今，佐伊的脆骨症已经得到了缓解，可以凭借自己的力量翻身了，而且骨头也不会轻易骨折。第5位，对所有事物过敏的体操女孩。见过对花粉过敏的，也见过对海鲜、花生过敏的，但没见过对任何事物都过敏的女孩吧？这位光头的女孩叫塔莎，因为留头发过敏，从小时候起，她就一直光头，因为头发长出头皮会引起头皮严重起泡。她还不能吃水果，因为水果会让她的嘴唇肿大，日常的流泪或者流汗也会让她失去生命，有时候刷1次牙或者喝1口水都能让她去医院住上半个月。这一切的过敏反应都归功于她得了肥大细胞活化综合症，这让她的身体失去了很多免疫功能，唯有不断的服用药物才能勉强减缓过敏反应。但神奇的是，她对自家的狗子不过敏，这让从小没多少朋友的塔莎得到了很多乐趣。另外，即使流汗会让塔莎产生过敏反应，她还是非常喜欢体操运动，她希望有一天能带上她的狗狗参加奥运比赛。第6位，没有大腿的男人。内森是一个天生没有大腿的男人，因为患有双侧先天性股骨发育不全，所以他的臀部以下就是小腿和脚掌，而这种情况全世界只有25例，而内森是唯一1例没有大腿还学会走路的人。即使这个过程耗费了内森很多时间去练习，并且经常走路还会让臀骨非常疼痛，但内森觉得很值得，因为这让他看上去除了身高，其他方面跟普通人没什么不同。内森凭借着乐观积极的性格，还收获了甜甜的爱情，拥有了一位非常漂亮的伴侣。现在内森在网上分享着自己的励志故事，还和伴侣开了一家珠宝网店，生活得很幸福。